经历无数黑暗，期待的苦行岩将要挖尽了。素还真三人奋起一力，努力行完最后的行程。可惜逐渐深沉，经过洪山国英雄的兵争，犹如不风雨的珍惜，暗中不顺畅的杀机。在洪山国一角，用心经营的神秘剑气，暗中保护着苏焕真的安全。神秘剑气也认得我吗？是要记得速度之前。赶紧离开！洪川国不是你一人可以受得住。汉武信仰，若最后势在必得，你就是唔肯离开，咱速度也是必须为得路。那就非常无能，一旦信剑显示，咱速度将有一定的生死不动。不严重，兵公所不严重。小心过手。魔族自派杀手照样靠谱，引流敌兵的追击，无声无息正是魔鬼推动的必修。我一气之下离开虎形岩，这样做对吗？苏焕真为人心思难料，但是兄弟海上军却要我保护伊，这实在令人不平啊！我所保护的是天魔神器，不是苏焕真，这就是海上军的意思。我应该回去，但是苏焕真这种人，虎形岩终于挖尽，只闻一声脆响，让我停止不动。虎形岩记进了，快将手脚取下！啥样？硬是咧金顶上。金小开，快取下手脚！喂，到底是韩秀今天功好，然后活动水翼，破空回走。金小开呀！苏焕不然的金牌星，两个在路里。就在韩秀不是混沌之际，向轰隆之响，让我应声昏去。只见一团金光由地面慢慢铺起，风华之中。却见可见一个金色的属性，是金属。神剑，众所瞩目的汉武神剑，终于显示了。是汉武神剑。我这心血终于被三白费啊！苏焕真，神剑也不一定属于你。正当混战之时，我又以人命相救。你这小种，所心叫。为日本啊，这个神剑不是当用的物件，上盖好是卖小心哦。
求出信用，行贵不能之官，该路。公孙国不想并国，我敲红顶。是你此时哪路不敌啊？哼！我敲红顶，等会再不定拖将你脱断，就会不必坚定了。韩秀今天好，我行化的难，金锁传回去，新剑汉武来，新剑，汉武新剑终于显示了，究竟这个汉氏神器，一路的破人之手呢？我可以开始推动，一定安全躲过7天的吹逐机，变化性能吗？魔族19这样靠痕的刺杀行动，令成不忙。剧情步入最紧张、最刺激的高潮，请继续播放我们的多的戏。霹雳红飞龙第20集，新剑红布。